女生到了更年期之后，可能又是另一个阶段。虽然没有经期的困扰，但是生理上还是会有盗汗，甚至连心情都会受影响。哦，像是彩华姐，听说她有忧郁症啊，什么？对啊，大家真的很难想象，她平常都是一个带给大家欢乐的，对啊，台湾滨崎步，波比，对不对？可她说她真的是，因为她两年前开始进入更年期之后，对她最大的障碍是两件事，一个就是她严重的忧郁，她说就是打从心底不开心，就是那种不开心就打从心底，然后有时候真的就想讲不出来。第二件事情，她盗汗，他就半夜常常因为盗汗这样子受不了。然后他说，虽然他没有像江P这样讲，他没有因为更年期的脾气不好跟另外一半吵架，当然也没有殴打，但真的甚至在女儿面前就不自主的哭出来过。那他到底用什么方式度过呢？他说，其实上他不知道这样是不是对不对，是他没有用药，但是很妙的就是好像喝红酒跟大家聊聊天之后就好多了，心情就变好。对，是 OK。其实这个更年期很多人都会觉得，大家都知道说好像更年期可以补充一些什么女性荷尔蒙啊，或者很多人跟你讲说要吃一些什么大豆异黄酮啊，可是有人说，哎，这个大豆异黄酮好像会致癌耶，有时候女性不敢补充，就想问杜医师，大豆异黄酮到底可不可以吃啊？而且你给更年期妇女什么建议，要怎样来缓解自己的症状啊？其实我们更年期，连是女性几乎大家都会面临的问题，早一点45岁症状就来了，晚一点可能55岁才开始，那这些症状当然两位主持人都讲得很清楚，有时候真的是会误以为自己得了心脏病，心慌啊什么之类的，忧郁症啊，然后跟另外一半常常会导致情绪上的不和，这个是蛮常见的。有的人还不止这样子，甚至女生她会觉得下体尿液下体都干涩，很不舒服，所以确实是会引起身体上的障碍。那到底要不要补？要不要去补充荷尔蒙？我们知道很多人是绝对不能补了，对，卵巢癌、乳癌的病人不能补女性荷尔蒙，这个绝对的禁忌症啊。对，或者是你有血栓的病史的人，因为过多的雌激素容易诱生血栓，所以有心脏血管栓塞的病人、静脉栓塞的人都不能用，还有肝脏机能不好的人，也不要，因为这些过度的外来的荷尔蒙都需要肝脏去代谢解毒，所以大部分的人是合适要用，可是不是每个人都要用，因为你如果没有任何症状，你去用可能缓解不了你的症候群，反而得到了副作用。对，所以我们是建议那些更年期障碍严重的影响到你的生活品质，对，那么你就要用。纤维的人不要用，因为自己身体上就是老天告诉你，你身体上已经不再需要这么多的女性荷尔蒙，不需要再生小孩了，所以他把天然的荷尔蒙开始拿走了啦，退掉了，你身体也是会去适应它的，所以我们用雌激素补充女性荷尔蒙，目的是要第一个缓解严重的停经症候群，第二个就是预防骨质疏松，防止骨松，是女性荷尔蒙掉下来之后很容易就产生骨质密度的改变，所以这个时候你可能在这两个的预防上，或者在治疗的环节有必要。那大豆异黄酮到底可不可以？大豆异黄酮，因为它是一种类雌激素的结构，它并不是我们那个药片从动物的马尿提炼的那种雌激素，所以它并没有致癌的风险。实证医学，这个是大家一直问的。那它的效果呢？难道说我女性荷尔蒙不吃，我只要吃大豆异黄酮就可以缓解了？问题是它不会增加乳癌的罹患率，可是它疗效又缓不济急。对，它不像一般医生给你的，你雌激素药片、荷尔蒙或者是黄体素的合成混合型的，那直接啦，对，它比较直接，所以在疗效上差距是蛮大的。是，那当然它不会致癌，所以各位可以放心，没有文献证据告诉我们说大豆异黄酮会致癌。不过在雌激素的使用，大家也要一个认清，不要说我到60几岁了，我还在用，我已经用了10几年还在用。其实你不用可能也没有关系。那你年纪太大才用，因为你年纪太大，可能血管的问题都已经有了。你再用了过多的外来女性荷尔蒙，会增加血栓的。所以你在这个时机你要选择，这个我想你的专门的医生一定会来站在你的健康以及你的症状的缓解上去做一个非常好的拿捏跟为你的健康做把关。对，所以到底要补，其实告诉大家了哈，
主要要补充女性的荷尔蒙，就是要缓解更年期的症状嘛。是。如果你更年期症状，可以用其他方式来解决，比如说补充大量的，或是运动，或是一些抗忧郁剂，就可以改善的话，你就不需要补充女性荷尔蒙哈。是。但是补充女性荷尔蒙，请看自己有没有这些禁忌症，这些是绝对不能补的。另外，你不要61岁、62岁才说要补，好不好？如果真的需要，就早点补了哈。其实除了乳癌之后，我们还很怕一个东西啊，叫做卵巢癌啊。为什么大家是为什么卵巢癌很多人被发现，就是好，就是可能是3期、4期才发现，很少说1期、2期、2期卵巢癌就发现了、啊。其实卵巢癌最大的问题是它很容易伪装、所以像所谓的伪装，就是说卵巢癌一开始的表现就像水泡一样，那水泡在卵巢上面啊，其实大部分都是卵巢的这个良性滤泡嘛、所以因为这样子呢，就很容易被忽略掉。是，那甚至我们有看到就是说，在妇产科的检查，甚至电脑断层的检查上面、看起来就明明是水泡，对。可是有病人一来呢，就是脖子已经有肿块了，就是肿块去做切片的结果，他是高度怀疑是卵巢来的，可是他卵巢上面的检查就是像良性的水泡啊，那像这种情况呢，我就会强烈建议妇产科，你不管怎么样，你去切看看，结果这样一切呢，发现呢，真的是卵巢癌，是，所以有时候卵巢癌会是伪装的，是。那甚至我最近还有一个遇到一个案例啊、他是在1年前呢。那他就是双侧卵巢都是水泡，那妇产科医师当然还是很小心去帮他做一个切片啊、那他是切左侧，就左侧切出来真是良性，但是右侧呢，在1年以后变大了，那右侧变大了以后再去做切片，结果一切呢变3期，所以他两边在影像上看起来一模一样，是，可是一个是良性，一个现在是恶性，所以卵巢癌常常是会用伪装的方式，因为伪装而造成在整。刚开始的诊断不容易，所以有时候呢，就是会容易呢造成这样子延迟的诊断。OK， 那第二个是卵巢癌，它对于附近的组织的转移性和侵犯性又相对比较高，它很容易就是经由腹水的方式，癌细胞掉到腹膜，或者是骨盆腔上，然后接下来呢就沿着这个整个腹膜上面转移，对，所以整个腹膜就很容易啊造成这个腹膜上的所谓我们英文叫做像 seeding 就是整个在腹膜上面的这个侵犯和转移，所以其实一下就变成第四期，对，其实卵巢真的很可怕，因为卵巢小小的在骨盆腔里面，你骨盆腔里面跟肚子相连，这个空间那么大。你是要长到多大才会有症状啊、等到你真的平常没有定期在扫那个妇科超音波的人，等到你真的因为摸到啊或是里面产生什么、都已经3期、4期以上了、所以还是要告诉各位女性朋友啊，还是要定期找妇科医师做检查了、不过更年期真的是大家真的是觉得很困扰的东西啊，所以广告之后就教你做一道料理，让你更年期怎样食补哦。大家好，我是江坤俊医师，喜欢我们影片的话请记得按赞订阅加上开启小铃铛哦，就能及时收到我们的最新影片哦。